大家好，我是风华联合诊所谢明吉医师。那今天我们来聊聊这个打呼及睡眠呼吸中止的正颌手术的治疗啊。那如果我说正颌手术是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最好的方式，那我想没有人会反对啊。那因为现在目前已经有太多证据显示正颌手术是治疗睡眠呼吸中止以及拓宽呼吸道最好的方法啊，也可以说是唯一达到治疗成功率95%以上的唯一的治疗方法。那么它的英文叫做MMA，叫做 Maxillomandibular Advancement 啊。那但是呢，那 MMA 这个字本身呢，缺少了一些含义，也就是说，那其实我们在做在拓宽呼吸道的正颌手术治疗的时候呢，那通常我们会让一个脸就是做逆时针的旋转。那很显然的，这个 advancement 这个字呢，那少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些含义在里面。那么我们来慢慢做解释。好，那么你可以看一下，就是说这个剖面图呢，可以看得出来说正颌手术是如何治疗睡眠呼吸中止以及非常有效率的拓开这个拉开呼吸道。那么，因为大家都知道，就是说那个舌头以及一些咽喉的一些组织呢，我们在做正颌手术的时候把它往前，那它会把一些阻碍一些呼吸道的一些阻碍物呢，把它把它给往前，然后进而就拉开了这个呼吸道，那避免就是说等于是治疗了睡眠呼吸中止。并且呢，通常我们都可以同时的改善外观以及咬合功能不良的问题。好，那这是一个很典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的案例。那我们在电脑断层扫描上面呢，可以调整一个模式专门看它的呼吸道，可以看一下这个呼吸道呢非常的这个窄。好，那这是很典型它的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个颅骨的发育。那通常他们的上颚骨呢都会比较长一点点，大家可以看一下，它上颚骨常常会比较长，那上颚骨的后方呢常常会比较短，那所以说呢造成它的整个颅炎的发育呢都过度的这个顺时针的旋转。好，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咬合平面，通常是比较倾斜一点点。那当这个咬合平面比较倾斜的时候呢，它就会让下颚骨呢被上颚骨压到这个后方去，那我会说它是一个被旋转到后方去，那它所造成的影响呢，那就是这边的这个组织呢被挤压在这里，那进而呢，当然在外观上面你会发现它的下巴比较后缩，然后呢呼吸道呢就会比较窄，然后呢它整个脸呢就是一个呈现了非常这个顺时针旋转的一种，我们称为凸脸型，那或是下巴后缩脸型。好，那这些经过一个正颌手术治疗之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说，那这个地方呢是经过正颌手术那个拉开呼吸道之后的一个电脑断层，那这个术前，那大家可以看到它就是说，我们利用正颌手术逆时针旋转的这个方式那我们先让上颚骨稍微往前方要稍微往上，那后方呢要往下，那所以说我们要让这个呼吸道呢从一个比较咬合平面比较陡峭的咬合平面呢，变得比较平坦的咬合平面。那这样子的目的在于说，我们让下颚骨呢可以把它转到比较前面的位置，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它的下巴就被拉到前面来。那当然最重要的事情呢是我们就可以借此呢可以达到我们要的呼吸道拓宽的一个效果。那整体在美观上影响的就是一个原本是一个顺时针旋转的这个脸型，那也就是说凸脸型、下巴后缩脸型变成逆时针旋转，变成一个比较正常的或是比较直的脸型。那当然这个角度的这个拿捏呢，那在美感上面也是非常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议题。好，那通常患者会觉得他的龅牙解决了，那嘴巴也比较轻松，能够闭得起来。那更重要就是说，他的下巴也比较往前。那当然，那这个呼吸道呢，就可以得到一个很正常的一个拓宽。那这是一个3D 的电脑断层扫描，我们看到他的呼吸道的同一个位置的一个拓宽。那么当然，这个病人的打呼以及睡眠呼吸中止，那也就得到完全的矫治。谢谢。